当臭猫扶贫卧底祖师爷。什么卧底祖师爷？竟然还有别人他的 logo？ 不是今天又是哪位主播来找我扶贫啦？来，别急，我们先看仓库好吧？不是，怎么就1000块钱啊？仓库也啥都没有，这么穷。号主，那这就有点难搞了呀，1000块钱连启动资金都不够。但是聪明的臭猫怎么可能被这么小事难倒？号主的名字叫卧底祖师爷，那刚好咱们就来打保卧底，仅剩1000地币，刚好可以过来黑市买张卧底证。卧底证也高1000块钱，不是这么巧，这不会是号主特意安排的吧？可以，卧底祖师爷考验我是吧？虽然说我不经常拿卧底，但是身为全能选手的我呢，这种小事肯定是小菜一碟。话不多说，直接拿上号主的卧底证，猛攻！大臭猫来喽！没想到见后发现号主还有3级卧底，还给咱们花了M4，可以，不愧是卧底祖师爷。这个货店脸上就是欢春，那我们过去看看神秘打脸我们没吃。坏消息，神秘打脸没吃的，不过好在信箱爆张绿卡，那不亏。这个时候还看到空投落了，打开地图看就落在我们正对面，刚好这个距离可以坐地铁过去。那我们赶紧下遥控车去把空投捡了。没想到过来一看还有惊喜，空投竟然爆金了！赶紧看爆啥了？我的个兜，金色轩3吧！我去看看什么车？哇，还是个轻质弹夹的，可以不亏。这不就起飞了吗？你这个 boss 要是再爆个头甲啥的，这把不就无敌了？不过果然没有那么顺，因为卧底进游戏晚的原因，等咱们过来的时候就只剩盒子了 ，boss 早被刷了。那没办法，赶紧进服务区吧，再晚点进估计服务区也要没了。刚好脚下就有枪声，那就让我试试西马被削弱后的 M338还行不行？是吧 ？VSS 应该也不是啥好装备，不要说直接上。他拔雷了，脸上要火，别急，先撤一波，等雷炸了我们再上。OK， 就现在猛攻！哎，我去，可以，直接一个战神雕拿下我吧！还爆了这么多装备和变卖物，可以，咱们启动资金肯定是有的。这没啥人了，箱子也被开完了，那咱们直接撤出来给号主起3装备，猛攻一波好吧？卧底没天我还是太阳打的，直接装上338和6级甲，这把直接给号主展示一波什么叫臭猫之力。这个卧点咱们开心刷 boss 看能爆个头奖，依照目前的装备，只要 boss 给我爆个头，直接就无敌了。喂，3号把优距，不知道在抽啥，不管了，先下了围墙。啊，这 M78就是我连打带补顺手的事。走，其他队友还没过来，赶紧过来把 boss 刷了。有了338的加持，刷这个 boss 简直跟喝水一样简单，直接出征到底。爆成了，来个头盔啊哥，来个头盔起飞了。不是，不仅头来了，甲也来了，还是弄把枪。哎，我去，这把7套加338，这不直接无敌了吗？来，兄弟们，多的我就不说了，这把必须给我们展示一波我不吃牛肉。来，脸上是怕是吧？我站你怪了吗？在338面前，多个坐下都没弄。当再过来开起来UG的包，可惜枪没掉，但也问题不大，我们往回去走起吧。路上打开地图看，我靠，还有机甲啊，兄弟！可以，那等会我就让这机甲知道谁才是意图真正的玩。他在外面，那咱们就先进50级刺眼箱子，乙环的都被老鼠偷吃了。果不其然，这才刚吃第一个呢，脸上就想枪呢，一看就是过来偷箱子，咱们赶紧过来给他抓了。可以来得很及时，他应该还没来得及塞加命，刚开始舔包，脸上就又来脚步了，还是个送上门来的卧底仔，这不会是机甲的队友吧？我靠！来，别急，咱们做好准备迎接机甲的到来。就等了半天没等到机甲下来，应该就在我们头上，哥的耐心都等没了。既然你不下来，那咱们就主动上来抓他。我看到没有？就在前面，是在挂机吗？不管了，好机会！我操，反应过来了，没秒掉。完了呀，还是个大刀机甲，这样难搞了。车他还在打，要给你拉到围墙这边，应该就在箱子后面卡视野，我们先把子弹上满。我以为他会主动来抓我呢，这边等了一会儿，结果半天没动静。好在他飞走了，想着跳过来看一下，没想到还在。不是你个大刀机甲，你这么怂？哎，我过来砍我们，给你打条拉远距离。不是还敢过来，跟我的338出去吧！我操，这338真是被削的呀！我打这么多枪才打死。好在是有救下，拿下了，差一点。来打一下，过来看下包里有什么。我操，2个黑银包，这把直接集齐黑银套了呀！我靠，可以，从卧底逆袭到黑银7套加38，这把接下来真的可以我不吃牛肉了。刚脸上来了个卧底，然后展示一波什么叫装备压制。最久长时间地破产想要点花的给所谓的臭猫电赔。算我也是卧底过来的，但是经历了这么多腥风血雨，还是不能手软。这把必须带号主走出大山。这个卧底是过来钓鱼的，钓鱼台有次数，那咱们也过来碰碰运气。来透支号主整个赛季的运气，给我爆条金龙。喂，等下有脚步。你个小卧底还想趁我钓鱼的时候偷袭我是吧？我不吃牛肉。周空投落了，咱们再过来，空投捡了500多万，感觉这把有机会冲刺一下1000万。刚才钓鱼的时候就挑这么有枪声，我们过来瞅一眼。又是个卧底仔。别急，房子里面还有个脚步。不是看啥兄弟？把直接砍瓜切菜全部拿下，赛一图开盘太简单了兄弟。把上面人清完后来回去吃箱子，没想到还吃出个金头。赶紧看一眼什么词条。反针头可以，白嫖的不亏。
再好合计身价，简直换吃了，没想到总值竟然来到了800多万。这把还是有罗尔的呀，这把罗尔刷的不得1000万呀！我好，就38枚子弹了，就52花的，看能打掉罗尔多少血吧。经过一发又一发的仔细投喂后，罗尔还剩1/3的血，可以，已经远超预期了。剩下的血我们找鸡哥借把枪应该就够了。OK， 罗尔老弟，今天为了我的1000万，你是死也得死，不死也得死。哟，说明你还挺顽强的，打光2把枪的子弹了还不死。不过没关系，小问题，2把枪不够，那就再来一把，给你娘我。OK， 冷冰冰的罗尔变成了肥美的变卖物。不过可惜吃完973万就差一点点就1000万了，还剩一点时间，我们再刮地皮看能不能再挣一波。我操，来了3个粉！哎，我操呗，993万就差一点。哎，燃尽了，最后刮了几个箱子，最后总值来到了995万。看来我的意图切换车离分终究是圆不了了。不过995万也很牛逼了，应该没人比我多了吧？要是有比我多的截图画屏经理，我直接赶紧说话好吗？这也是恭喜小组拿下，嘎不对。